耶和华求你听闻公义，切耳听我的呼吁，求你留心听我这个无出的诡诈喙唇的祈祷。愿我的判语对你面前发出，愿你的目睭观看公正。你已经试验我的心，你伫夜间监察我，你熬练我，却找无到什么。我立志叫我口中无有过失。论到人的行为，我照着你喙唇的言语，家己坚守，无行强迫人的道路。我的脚踏定了你的路径，我的两脚毋捌滑倒。上帝啊，我捌求告你，因为你必应允我。求你向我侧耳听我的言语，求你显出你奇妙的慈爱来。你是迄用正手拯救投靠你的，脱离起来攻击因的人。求你保护我，如同保护眼中的瞳人，将我隐藏伫你的实骨的荫下，互我脱离迄欺压我的恶人，就是围困我的，要害我命的仇敌。因的心被自由包裹，因用口讲骄傲的话，因围困了阮的骹步，因nhìn着眼，要甲阮推倒伫地。因像狮仔囝急要掠食，阁像少壮的狮仔囝蹲伏伫暗处。耶和华求你起来，争去迎敌，将伊拍倒，用你的刀救护我的命，脱离恶人。耶和华求你用手救我，脱离世人，脱离迄个敢若伫今生有福运的世人。你甲你的财物充满因的腹肚，因为有囝儿就心满意足，甲剩下的财物留互因。讲甲我必伫义中见你的面。我醒了的时阵，得见你的形象，就心满意足了。